大家周末愉快，我是狼王，欢迎来到狼王带你抄美股，一个准到凶残的中短线交易频道。老规矩，点赞、评论、分享本频道给你喜欢炒股的朋友。有空的话，劳烦看完 YouTube 给您推送的广告，点进广告的连接，就是对狼王频道最大的支持。我们闲话少叙，直接进入一周一次狼王最重要的下周行情推演的节目。那上周整个大盘进行了一个继续的调整尤其是科技板块的纳斯达克还有标普指数狼王仍然维持一个观点不变，就是散户越恐慌那越是上车的一个机会。很多的朋友都会有一个疑问，就是一旦大盘出现了一个小幅的短期调整就马上的觉得大盘要崩盘就非常的怕，想去割肉。那我个人的一个观点呢，就是散户越恐慌，那肯定越是机会我个人的一个观点仍然是认为大盘这一次的调整只是一个3%到5%左右的一个小幅的调整，并不是一个10%到13%的中期调整。所以说最近我仍然是个人的一个观点是逢低的去做多整个大盘。好嘞，那我们还是闲话少叙，直接进入指数去进行一个分析。那大家可以看到，就是从9月以来，对吧？标普指数从这个4545点跌到了这个4420点，差不多已经跌去了3%这么一个是吧幅度。那我个人的一个观点就是在我之前的不论是在4500点的时候，其实我当时都已经强调过了，我认为这就是一个大概是3%左右的一个调整，一个小幅的调整。那既然出现了一个3%左右的小幅的调整，是吧？并且我们大家可以看到标普指数又一次的回踩了一下日线级别的 GMMA 对吧？你可以看到从这个2020年11月，就大概是1年前，对吧？标普指数每次到了日线级别的 GMMA 这里，其实都是有支撑的，对吧？1次、2次，对吧？3次、4次、5次、6次、7次。所以从去年的10月份到今年的10月份，就是一共1年的时间，标普指数大家可以很明确的看到它这个日线级别的趋势保存的是非常的完好，对吧？基本上只要踩到了日线级别趋势它都会进行一个企稳的动作。那既然对吧，它现在在这个趋势里，它仍然保持着这么一个趋势，并没有跌破，并且是再次的给了一个回踩日线级别 GMMA 均线组的这么一个机会。那如果不在这个点去尝试的小仓位的做多，我真的不知道你想在什么仓位去做多，难道你在顶部这种位置去做多吗？给大家标红一下，对吧？这种位置做多肯定是不对的，对吧？红色的这些点去做多肯定是不对的，因为这是顶部，要做多的话肯定是要等它回踩这个蓝色的方框，对吧？这种日线级别 GMMA 的支撑的这个时候去做多那是必须非常才是正确的一件事情。所以说对于标普指数，我仍然一个观点就是如果下个星期出现了继续的下跌，对于新手的朋友，我认为可以用30%的仓位去布局标普指数，然后就比如说4400，就比如说你一共用30%的仓位去进行一个布局，然后4430点、4440点的时候买10%，对吧？4420点的时候买30%，4400点的时候再买30%，然后的话最后的仓位在4380点的时候再去加上去，这样的话你的平均成本大概就是在4420点左右，对不对？那我个人的话，对于标普指数的一个止损位大概在4360点，好吧？一旦标普指数要是跌破了4360点，那我们就说代表了好，这1年的趋势走坏了。好吧，如果标普指数不跌破4360点，我仍然认为标普指数会继续的向上进攻。
好吧，这是狼王的一个观点。那我个人认为下周一个比较极限的，就是说如果大盘真的是继续出现了调整下周一个比较极限的位置，我觉得大概就是在4380点，好吧，4380点是我认为下周标普指数会。就是说，如果说真的就是庄家砸的非常非常的凶，你的最后一单的加仓位可以设在4380点。当然，现在这个位置已经可以就是开始建仓了，不一定4380点是一个非常极限的位置，不一定有机会。那一旦跌破了4360点的话，好吧，就是严格的止损离场。那我认输，狼王认输，觉得那就是中期的调整可能会来，好吧，但是没有跌破4360点。仍然逢低做多，在日线级别的 GMMA 支撑这里不做多，在什么点位去做多呢？好吧，再次给大家提醒一下这个观点。标普指数说完以后呢，再来说一下 UVXY， 因为毕竟标普指数和 UVXY 是一个反向的关系，当然并不是100%的反向关系。首先我们还是可以看一下4小时级别 UVXY 的一个压力位，对吧？大家可以看到上周五的话，UVXY 又一次的这个去进攻了一下4小时级别 GMMA 的一个压力，之前进攻了一次被压下来，然后上周五又一次的再次的进攻，并且 UVXY 呢，它现在这里确实是有了一个这个低点比低点高的一个趋势，对吧？什么叫低点比低点高？就是之前 UVXY 的低点在20.6块，这一次 UVXY 的低点在21.04块。那我们仍然是按照策略去进行一个操作，策略仍然是逢低做多，好吧 ？UVXY 下周初有可能它会继续的向上进攻进攻的位置是哪里呢？之前也给大家画过了，对吧？第一个它的压力位，我认为会在25.5块左右，好吧，25.5块左右，正好也是前期的这个平台的压力位，对吧？25.9块是前期这个平台的低点，大家可以看到，对吧？25.9块是前期这个 UVXY 平台的一个低点，所以说这个位置会去25.5块到26块钱之间，会是对 UVXY 一个比较强的压力位。如果在下周初出现了一个继续的下跌，你也可以等到 UVXY 到25.5块到26这个区间的时候继续去做多大盘。一旦标普指数跌破了4360点的话，严格的止损，这样的话我觉得盈亏比是非常的好的。因为标普指数我之前也跟大家说过，看到4700点，好吧，如果你的平均成本位在4420然后4360止损，这样是以60个点去换一个280个点的一个利润，对吧？那这样的话盈亏比的话基本上在1:4到1:5之间，所以说我觉得这个点位去做盈亏比是非常的好的，好吧？我们投资最重要的讲究的是一个盈亏比。好嘞，那这是 UVXY 下周的压力位大概在25.5块到26块钱之间，大家注意一下。说完了 UVXY 以后呢，我们再来说一下道琼斯指数。道琼斯指数在上周其实是4大指数里面比较强的一个指数，因为毕竟上周它的总体的跌幅才不到0.07%，好吧，就是说上一周道琼斯指数是一个平开平收的一个状态。我个人对于道琼斯指数仍然是觉得大家可以去逢低的做多，好吧？如果说跌到了34,400点附近，好吧，仍然可以去做多。一旦跌破了34,400点的话可以暂时的止损离场。没有跌破34,000止损位再设宽一点，好吧？止损位再设宽一点，止损位设在这个地方，道琼斯的止损位设在34,300点，就是说下周如果道琼斯指数继续跌到了34,400点到34,300点的这么一个区间我认为仍然是可以去布局道琼斯指数的。那一旦跌破了34,300的这个区间，好吧，止损离场，仍然跟标普指数保持同样的一个观念。并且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反向的3倍做空道琼斯指数，对吧？
之前老王也给大家强调了，就是这个31.8是反向3倍做空道指的一个压力位，对不对？然后我说基本上它这种3次的去突破这个压力位的话，第3次往往还是会被压下来的。所以说我个人认为下周道琼斯指数这个向下的空间并不是很大，那也就是说，因为毕竟这个3倍做空道指也是到了压力位嘛，大家可以看到，对吧？所以说我个人的一个观点呢，就是仍然去逢低的做多道指也是没有什么毛病的，因为毕竟3倍做空道指现在是在一个比较强的压力位，好吧？这是道琼斯指数。说完道琼斯指数呢，我们再来说一下这个 QQQ， 好吧？QQQ 的话，大家也可以看到，就是狼王一直给大家强调的一个观点呢，对吧？在上周我就说你可以去做多道指，你可以去做多标普，但我不建议大家去做多 QQQ， 因为我觉得 QQQ 的调整还没有到位，现在仍然维持这个观点不变，好吧？QQQ 我认为真正可以去进场的，起码要等到这个370块钱，好吧，370块钱到这个367块，至少要到这个区间你才可以考虑去小仓位的布局QQQ 里面的股票。所以说，如果你想去布局大科技股 FANG， 好吧，你起码要等到 QQQ 回踩这个370到367的一个空间。现在的话，我个人认为就是道琼斯指数和标普指数基本上已经进入了一个小跌小买、大跌大买的一个区间。当然，记住止损位4360。QQQ 的话仍然还没有跌到这个区间，所以大家可以再耐心的等待一下，好吧？QQQ 继续的就是这个调整以后再进场的去做多，但是我还是维持一个观点，就是整个大盘仍然是看多的，逢低去买仍然没有问题。我只是觉得对于 QQQ 科技板块的指数，大家可以再耐心的等待一下。QQQ 说完以后，再说一下我们的这个 FNG 底，对吧？大科技股之前也跟大家说过了，就是我认为 QQQ 可能还有继续下跌的一个空间，是吧？大家也可以看到 FNG 底现在是刚刚走出来一个1小时级别向上进攻的一个趋势，然后4小时级别的压力呢，它也是在这里不断的进行一个盘整的一个动作。我个人的一个观点就是 FNG 底的话，好吧，它的压力位呢，大概率的也就是在这个2.5块到2.6块之间，所以说其实对于整个科技板块的来说，是吧？我仍然是看多的，因为毕竟 FNG 底其实现在离它的一个压力位也是非常的高，对吧 ？FNG 底是代表着3倍做空大科技股，包括了就是 FANG 这些股票所以说我觉得 FNG 底离它的压力位2.5块到2.6块其实也是非常的近的，所以说这也是为什么我仍然是看好整个大盘的一个原因。然后这个3倍做空半导体也是代表着科技股嘛，对吧？这个股票也是非常非常的强势，大家可以看到，就是3倍做空半导体的话，其实它现在一个非常强的一个压力位呢，就是在这个4小时级别的一个趋势，4小时级别的一个趋势的话，大概就在6.4块，好吧，6.4块到6.5块到这个6.6块之间。也就是说，其实半导体板块也没有多少的下跌的空间。如果说这个3倍做空半导体下周再次的出现下跌的情况我个人的话认为是吧，半导体板块进行一个反弹的这个动作也是非常情理之中的一件事情，好吧？也就是说，你可以在SOXX 在这个6.5块到6.6块之间的时候去考虑做多 SOXL 或还有 SOXX， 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因为我觉得3倍做空半导体指数现在也是面临着它的一个短线的压力位。
好嘞，那这是科技板块，好吧，我就是从这个半导体板块，还有 FNANG 这种大科技股的 3倍做空 ETF 啊推出，就是我个人认为就是科技板块啊，虽然还有继续下跌的一个空间，但是并没有那么的大，好吧，逢低去做多科技板块也是没有问题的一件事情。好嘞，那这是三大指数说完以后，最后再来说一下罗素2000啊，罗素2000大家可以看到上周它是，罗素2000上周非常的亮眼，因为从周线级别大家来看，对吧？上周的四大指数除了罗素以外，都是出现了一个微跌的状况的。那罗素既然在上周已经出现了一个止跌的动作，对吧？上周周线是涨了0.39%，那大家就更加的不用去恐慌，好吧？罗素的话，我仍然就是我个人的一个观点是，逢低就是220到217的这个区间仍然是可以去做多的。当然，你现在如果已经持有罗素板块的朋友，你可以继续的持有。我个人的一个观点是，仍然在220块钱到217块钱这个区间去做多，跌破了217块钱止损离场。现在这个位置大家暂时不要去追，因为在上周罗素表现的比较的好，如果下周初出现了一个大盘的继续调整，那罗素的话可能会进行一个补跌的操作，所以我仍然认为去220到217这个区间去布局罗素，好吧，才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位置。现在先不要着急，跌破了217块，一定要严格的止损离场。好嘞，那这就是四大指数，然后我们再来迅速的过一下黄金和比特币还有原油。黄金的话，现在仍然是在一个下跌的趋势里，我不建议大家现在去布局黄金了，好吧？因为我认为黄金还有下跌的空间，大家现在先不要去布局黄金。如果说你比较激进，真的是特别想去布局黄金，那起码要如果一旦跌破了1745，好吧，一旦跌破了1745，一定要严格的止损离场。如果你是作为黄金的多头。黄金说完以后呢，我们再来说一下原油啊。原油的话，上周五是出现了一个小幅的调整，对吧？大家可以看到是踩了一下，之前原油是沿着大概是1小时级别的 GMMA 趋势在向上走，然后上周五踩破了一下，我觉得原油的话，现在大家可以如果说非常的想去做多的话，可以在这个区间，好吧，就是70块7毛到这个70块3毛这个区间去布局原油做多跌破了69块7毛止损离场，好吧，这是原油狼王的一个态度。最后再来说一下比特币。比特币的话，熟悉狼王的朋友肯定知道，狼王对于比特币一直是完全没有信仰的一个品种。那它现在是又出现了一个就是盘整的一个状态，对吧？之前在上周的话跌到了4万以后，现在迅速的拉起以后，又在4万8、4万7这里进行了一个盘整。我个人的一个观点仍然是我不会在这个点位去做多比特币，好吧？如果比特币下周如果比特币在接下来的几周时间内能继续的回踩这个4万块钱，4万到4万1的这个区间，我才会去布局。没有回踩到4万到4万1，它可以去涨，好吧？我个人的话不用玩币，对吧？可以玩美股，品种那么多，不一定要在一个品种上面吊死。好嘞，那这就是狼王的下周行情推演。简单点说呢，总结一下，就是下周初即使大盘出现了继续的下跌我个人认为下周初下跌的空间仍然是有限的。对于新手的朋友，仍然可以去在这个标普指数回踩日线级别 GMMA 的时候，去用3成仓进行一个金字塔式的建仓。金字塔式的建仓就是在我说的4440点的时候买10%的仓位，然后4420点的时候大概再买30%，然后在4400点的时候再买30%，在4380点的时候再买30%，就是基本上分4次
从上到下的不断加仓的这么一个布局的策略，叫金字塔式的建仓，总体的仓位不要超过总体现金的30%，好吧？对于新手朋友，你严格的带好止损。一旦跌破了4360点的话，那这一波的趋势走坏了，我们就止损离场，这样对你整体的仓位损失也是非常的小的。好吧，在这个时候我仍然认为是一个做多的机会回踩的时候不做多，什么时候做多呢？那如果说你想布局一些个股，那个股的话去看一下我周六出的那2个视频，对吧？有一个中期大家可以中期布局的一些股票，是吧？还有一些粉丝问答的一些个股，这些个股的话，其实尤其是那个中线布局的股票，好吧，那些点位其实都给的非常的清楚对于平时没有时间去操盘的朋友，大家一定要关注一下那些中期进场股票的一个进场位，好吧，在我昨天的视频里。好嘞，那再次非常感谢大家观看狼王的节目我们今天晚上，也就是明天早上的这个盘前个股快播，再见。